总统赖清德昨天出席高雄捷运冈山车站通车典礼，他说呢，过去几十年政府重北轻南，建设几乎都在北部，那现在我做总统了，要让台湾平均发展，要支持中南部发展，未来 AI 等相关的产业会来高雄，最先进的产业会往中南部移动，高雄会后发先至。不过呢，好，包括了双北、桃园市府都呼吁要公平。听到呢，这个赖总统昨天提到会重视南北均衡发展，然而呢，除了赖清德之外，有将近六任的总统，四任都是民进党当选，南二都绿营执政都超过了20年。中央这几年的重大建设，不少都是投注在台南、高雄，对于南部啊，明暗相助，好，很多的这个蓝营县市呢是非常的羡慕。民进党政治人物呢，如果持续的重批好重北轻南，那如果真的是如此，到底是谁造成的南北失衡呢？好，我们看到的是民进党反滥权护民主全台宣讲，那么在周六的时候到了中立，好，这个政策会的执行长王义川呢就把矛头对准了桃园市长张善政，批评说国民党老是跟桃园作对，甚至呢张善政还把台积电给赶走，而张善政听到这样的话，他是大笑五声，回呛说饭都还没煮熟就掀锅。上吊的王义川就说，因为说这个国民党对不起桃园人，就还说是您把台积电赶走的。我想台积电怎么离开的？这个当时选举的时候哈，从我们的那个院长到我们前市长都来这边哈，那个饭还没煮熟就掀锅了，当然煮不熟嘛，对不对？这个我想大家都很清楚。我想现在不用再讲这个事了啊，谢谢。而基隆市长谢国梁遭到绿军联署罢免，目前第二阶段的联署人数啊是已经过了门槛，就怕会发生骨牌效应。在野党呢现在是全力来支持谢市长好在护梁，并且质疑说这个联署名单这里面恐怕多数都是政治动员。柯文哲甚至还质疑有多数人是被动员的，怒批民进党把罢免权沦为了政治复仇工具。谢国梁上任基隆市长后，因为东岸商场遭踢爆被服饰品牌 Net 给侵占，市府强制追讨又爆发了冲突，疑似因为得罪了绿营人士，遭到公民团体动员联署罢免。蓝军怒轰，根本是政治仇恨搞罢免。民进党用仇恨、用斗争对抗的方式，谢市长这么认真努力，把原来公产变成私产的部分把它拿回来，这样要来罢免他，完全没有道理。法院判决谢国梁基隆市政府是胜诉的，所以罢免的正当性完全不存在，本身它就是政治上面的斗争。但依法联署书只需要签名，不需要核对身份，就连民众党也质疑这里面恐怕掺杂很多的假联署真动员，根本就是每个政党打个条啊卡铁来抄杀围着，很多人都是被联署的，不是他真的跑去联署了，罢免变成政治仇恨动员的工具，不好啦。多次发现过不是本人亲自签，所以才会发生有所谓的死人联署的这件事情，所以有各种的造假形式，理论上内政部要来审查。罢免案门槛若依2022年基隆市选举人数估算，至少需要76979票。蓝军喊话防堵民进党搞动员罢免谢国梁，包括国民党跟民众党在野势力都应该更团结，防止首张骨牌倒下，终结民进党的政治斗争。民众党当然也占了非常关键的角色，别忘了，那人家也想罢免新竹市长啊。国民党要全力的去挺住谢国梁，如果让民进党得逞，谢国梁被罢免了以后，他们就会提名了，最有可能当然是童子伟，就是议长赖清德的表弟啦。民进党国会表决输了，就动员群众包圆立院，现在连地方选举选输了也要搞罢免，难道在民进党眼里，只有选赢的地方才叫民主？记者黄义俊、王志恩台北采访报道。看到基隆市长谢国梁遭到绿军罢免了，那目前呢，这个联署呢已经是过了门槛。好，那看到呢，现在这个护梁吼，这个大家视为了一个生死存亡之战。现在呢，国民党全党上下无不严阵以待，但是呢，绿营步步进逼，又必须要提防这个后坐力。一旦罢梁案成功，国民党呢就会绝地大反攻，率先来锁定基隆市议长童子伟来发动罢免，以及呢其他民进党的这个基隆市议员，恐怕明年大罢免潮会全面来袭。
林传媒在昨天出了一系列的民意调查，其中呢，针对社会安全网的部分，好，王婉玉呢被认为有长期在关注相关议题呢是位居第一，而被认为最有魄力来处理问题，第一名是赖清德。好，针对呢打诈防治方面呢最有魄力的也是赖清德。水平的历史哥就狂酸说，只要是最有魄力，第一名绝对是赖清德。民调呢对于赖清德来说真的非常的友善，而已经卸任的数发部长唐凤竟然出现在打诈有感这个实施政绩的第一名，这份民调不就泄了老底了吗？好，我们看到的是相关的评论，他是比如说受虐儿议题、校园暴力等等等等的哦。好，来最长期关注议题的叫王婉玉，最好玩的是什么？最有魄力的还是赖清德，反正有魄力就是赖清德啊，赖清德、赖清德、赖清德，所以。他这一份民调里面，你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说，他事实上他是对赖清德是非常非常的这个什么，就是关注的哦。而且你去看哦，这个排序里面，我觉得最扯淡，那其他你可能都还有一点相这个信用度，但你把唐凤抬上干嘛呢？唐凤在社会上已经是臭不可闻闻了，结果你把他抬上来，那你这个民调不就泄了老底了吗？其实我个人是这么判断的啊，当然这样讲可能会害到现在他们的这个。编辑群，编辑群固然有老板给予的巨大的压力，但我认为啊，这个施威权先生作为非常专业的一个媒体人，他还是有一些他想做的事情。可是大家也知道，在资本主义的世界呢，有些力量是不能违抗的。但是有的时候呢，那你既然要真实，我就让你过于真实，你既然想要有样本，那我就让你有样本，样本样的很样子，让你的样本都样出来，对不对？你看，马上大家看到这份民调说，哎，这个第一排这样子一横扫过去。本来看起来很中立，有没有？赖清德、黄国昌、柯文哲、韩国瑜，每个都点到了，这一定是一份中立民调。对对对。然后看到第五个唐凤，哎呀，马上瞬间就软掉了，所以你会知道说啊，大家会傻眼，而且说他是打诈最有时机，哦，这简直是超级无敌诈骗集团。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